刘夫人连胜者，张德仁，少笃学，然早孤，家甚贫。一日他出，暮归师徒，入一村，有媪来谓曰：“连公子何之？夜得无身乎？”生方惶惧，更不暇问其谁何，便求假踏媪引去。入一大地，有双环龙灯，导一妇人出，年四十余，举止大家。媪迎曰：“连公子至。”生屈拜。妇喜曰：“公子秀发，何但作富家翁乎？”即设筵，妇侧坐，劝泪甚殷，而自己举杯未尝饮，举箸亦未尝食。生惶惑。吕审伐月，笑曰：“再进三绝告君之。”生如命饮。妇曰：“亡夫刘氏，客将右，遭变巨允，魏王人独居荒僻，日就零落，虽有两孙，非蚩嚣及奴台耳。公子虽异姓，亦三生骨肉也，且志性纯笃，故遂勉然相见，无他烦。薄葬数金，欲欠公子持饭江湖，分其盈余，亦胜案头盈枯死也。”生辞曰：“少年疏痴，恐负重托。”妇曰：“读书之际，先于谋生，公子聪明，何之不可？遣婢运资出，交兑八百余两。”生惶恐故辞。妇曰：“妾亦知公子为冠冒谦，但是为之，当无不利。生虑重金非一人可任，谋何商旅？”妇曰：“勿须，但觅一仆却安恋之仆，为公子服役足矣。”遂沦先旨以补之曰：“五姓者吉。”命仆马囊金送生出，曰：“蜡尽敌斩，后喜宝装矣。”又故仆曰：“此马条梁，可以成玉，即赠公子，勿须将回。”生归，夜才四鼓，仆系马自去。明日多方密议，果得五姓，因后驾招之。吾老于行旅，又为人撞捉不苟，资财悉以付之，往设荆襄，遂渺使得归，计力三倍。生以得五力多，于长阁外另有馈赏，谋同飞洒，不令主之。府邸家，复以遣人将迎，遂与俱去。见堂上华筵已设，复出，备及未老，生纳资器，即成布，复置不顾。少请即席，歌舞汤榻，武艺赐筵外设，尽醉方归。因生无家事，留守心碎。次日又求鸡盘，妇曰：“后无须耳，妾快计酒矣。”乃出侧室生，登至甚稀，并给仆者亦在其上。生曰：“夫人真神人也。”过数日，管谷丰盛，待若子侄。一日堂上设席，一东面，一南面，堂下设一筵西向。魏生曰：“明日财星临照，已可远行。今为主驾粗设祖帐，以壮行色，少见武艺忽至。”赐坐堂下，一时古筝鸣锅，女优进城曲目，生命唱陶朱赋。赋曰：“此先兆也，当得西施作内助矣。”宴罢，仍以全金复生，曰：“此行不可以岁月计，非获巨万物归也。妾与公子，所凭者在福命，所信者在复心，勿劳计算。远方之营处，妾自知之。”生唯唯而退，往客怀上，晋身为矬甲，余年历又数倍。然生嗜读，操愁不忘书卷，所与游街闻事，所获既盈，隐私止之，见谢任于武。桃园薛生与最善，事过访之。薛一门俱是别业，混目无所负之。
昏人言声入，扫榻作炊，细节主人起居。盖世时方讹传朝廷欲选良家女，靠边庭，民间骚动，闻有少年无父者，不通媒约，竟以女送诸其家，至有一妻而得两妇者，薛义新婚于大姓，有恐于马宣动，为大令所闻，故暂迁于乡，生计留，出更向近，方将扶榻就寝，忽闻数人排榻入，昏人不知何语，但闻一人云，官人既不在家，秉烛者何人？昏人答，是连公子，远客也，俄而问者已入，袍帽光洁，略一举手，集结帮族，声告之，喜曰，吾同乡也。岳家谁是？答云，吾知。一喜，驱出，即招一少年同入，敬与为礼，族然曰，实告公子，某木姓，今夕此来，将宋舍妹于薛官人，至此方知无益，进退为古之计，是逢公子，宁非庶乎？生以未惜其人，故踌躇不敢应，目竟不听其致辞，即呼送女者，少见二敖扶女郎入，坐声榻上，逆之年十五六，佳妙无双，生喜，使整金向木展谢，又主婚人行姑，略尽款洽，木言，先是张德仁母族一世家，今灵已矣，闻外祖已有两孙，不知家况何似，生问，依谁？曰，外祖刘，字辉若，闻在郡北三十里，生曰，蒲郡城东南人，去北里颇远，年幼最少，无多交之，郡中此姓最繁，只知郡北有刘京卿，一闻学士，未审是否，然贫矣。穆曰，某祖墓上在张郡，每欲扶两趁归葬故里，以资府未办，孤游迟迟，今妹子从去，归迹一绝矣。生闻之，锐然自认，二目俱喜，九数行辞去，生却仆仪登，琴瑟之爱，不可胜言。次日薛已知之，驱入城，除别院管生，生一怀，交盘矣。刘武居寺，庄资返桃园，同二目起月父母骸骨，两家细小，再与俱归，入门安置矣。囊金易主，前铺以后于途，从去，父逆见，色喜曰，陶朱公载的西子来矣，前日为客，今日无声续也，置酒迎陈，备亦亲爱，胜服其先知，因问，夫人与岳母远近，父云，勿问，酒自知之，乃堆金案上，瓜分为五，自取其二，曰，吾无用处，聊以长孙，生已过多，辞不受。凄然曰，吾家零落，宅中乔木被人伐作新，孙子去此颇远，门户萧条，凡公子一营半之，双引号，生诺，而今只收其半，复强纳之，送生出，挥涕而返，生一怪间，回视地宅，则为虚目，使物复及妻之外祖母也。既归，熟木田一顷，奉职委立，留有二孙，长及京卿，次御卿，尹伯无赖，皆贫，兄弟一生深谢，生息后赠之，由此往来罪忍，生颇道其经商之由。玉清惬意种中多金，夜和薄徒数倍，发目搜之，剖棺露字，竟无少获，失望而散，生之目被发，以告京卿，一同验之，入况，见案上累累，前所分金俱在，
金亲玉与生共取之。生曰：夫人源流，此以待兄也。金亲乃囊运而归，告诸义载，访讥甚严。后一人卖坟中玉簪，获之，穷训其党，使之玉亲为首，载将至以极刑。金亲待哀，仅得奢死。墓内外两家并立迎善，轿前一间美，有此联：刘皆富，唯玉清如故。生及金清常和润之，而终不足供其赌博。一夜盗入生家，只所金资，生所藏金戒以1500为个，发誓之，盗取其二，只有鬼马在救，用以运之而去。使生送诸也，乃视之，村众望盗火未远，造逐之，贼惊遁，共至其处，则金尾路侧，马引成灰烬，使之马一鬼也。是夜只失金串一枚而已。先是盗直生妻，月其美，将玉银一道戴面具，立喝止之。生似玉清，道士生妻，但脱万串而去。生以是一玉清，然心切得之。后道以串制赌，为不义所获，结其党。国有玉清，载怒，被及五毒。兄与生谋，欲为惠托，谋未成而玉清已死。生欲时续其妻子，生后登贤书，术士皆素风烟。呜呼！贪字之点化形象甚近乎贫，如玉清者，可以见矣。